鼻炎引起咳嗽怎么办？张海雄，耳鼻咽喉头颈外科副主任医师。鼻炎引起咳嗽的话呢，应该分两种情况。一种情况的话呢，就是过敏性鼻炎。那么我们知道，鼻咽喉其实是相通的。如果一个患者有过敏性的鼻炎的话，那么他除了鼻黏膜有过敏状态以外，他的咽部的黏膜、喉部的黏膜，甚至眼睛的结膜都会出现一种过敏的状态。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引起的一些过敏产生的一些咳嗽的话呢，我们肯定要通过一些抗过敏的治疗，除了给鼻腔喷药，然后口服抗过敏的药以外呢，甚至还可以做一些雾化的治疗。这个是抗过敏治疗，过敏性鼻炎引起的。第二种呢，就是我们说的常见的一些鼻炎或者鼻窦炎，会出现一些鼻涕倒流的情况，它产生的鼻涕往咽喉流。那么这种情况，这种刺激引起的这种咳嗽也是存在的。那么如果是这种情况的话，我们肯定主要是针对鼻子这块来治疗，将我们的鼻子的鼻炎和鼻窦炎治疗炎症控制以后呢，它的鼻涕或者说我们鼻腔的分泌物减少以后呢，它的刺激性咳嗽也就能缓解了。专家提示：一、过敏性鼻炎引起的咳嗽要通过抗过敏的治疗。二、除鼻腔喷药、口服抗过敏的药以外，还可以做雾化治疗。三、鼻炎或者鼻窦炎产生的鼻涕往咽喉流，也会引起咳嗽。四、主要是针对鼻炎和鼻窦炎治疗，炎症控制后，刺激性咳嗽就能缓解。